哇，没事，让我做下心理建设，你不要走。好，我是中心社记者周瑞陈子，我现在位于青海省西宁市黄中区鲁沙尔镇，这里被誉为中国的高跷之乡。大家可以看到，在我的身后已经有许多的高跷演员开始做准备了。现在我们看到的是由当地民众组成的社火队在进行年前最后一次排演，表演高跷的演员们脸上涂抹油彩，扮演着中国传统戏剧和民间故事里的人物，边走边演。鲁沙尔高跷平均高度为2.8米，最高的能达到3.2米，堪称高跷界的中国之最。今天小新将在这里拜师学艺，体验高跷上的新年。那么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个呢，就是我今天要踩的高跷，这个有多高呀，师傅？这个大概有70多公分吧，没有一米。哦，不到一米吧？不到一米啊。就现在看起来感觉好像不是很危险，那我先试一下吧。先试一下，好好，试一下就知道了。站起来要挺直，哎，要挺直，对。你放开，对啊，你要慢慢找找自己的重心，至少两圈就是这样子，腰挺直。上面的空气果然很新鲜。对，就是今天负责给我们化妆的化妆老师，老师您这个给我们的高跷演员化妆有多少年了？45年。今天您打算给我化个什么妆？我给你化一个穆桂英。穆桂英，好的，那来吧。据了解，高跷自明代洪武年间从中原地区传入黄中鲁沙尔地区，距今已有600多年历史。鲁沙尔是青海地区最早表演高跷艺术的地方。2008年，鲁沙尔镇被命名为中国民间文化艺术高跷之乡。我们的社火是按照传统文化演的，所以说丑社火，丑社火越丑，表演出来就越好看。我的这个特殊的体验也算是结束了。对，就我可能是我的师傅带过的最差的一届学生，最好的女生里面第一个女生也是最好的。我也能体会到，其实我们高跷演员非常的辛苦哈。对，因为我现在头也很重，然后确实被那个高跷绑的也很疼。演员们从正月12开始就要开始他们的表演了。正月十二正式表演啊。然后呢，我们师徒二人就祝大家兔年大吉，大展宏图，前途无量，新年快乐。